大家好，我是 BB 姐。你可能听过了声音设计这个词，那它包括了拟音、音效、混音、人声、编曲等跟声音有关的创作。那好的声音设计呢，可以让人身临其境，让视听语言变得更加立体丰满，更有临场感。那本期呢，我们就只说这其中的一个分支，那就是音效。从零到一学影像，欢迎全网搜索 Hey Jones， 银河系最酷无人机团伙在等你哦。我们比较常接触到的短片类型，不外乎短视频、旅拍、vlog。这些创作类型当中，音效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我们比较常用的音效主要分为环境音效和动作音效。我们拍摄的素材虽然会把周围的环境的声音录下来，但是由于难免嘈杂，在剪辑时一般都会选择把原素材的音轨关闭。那这时候为了还原画面中的环境和氛围，就需要对声音的环境进行还原。比如这是一个山林的航拍，那这个环境可能会有的声音是什么？风声、鸟。可能远远的还有一点瀑布或者是溪流的水声，如果有人经过，那么还要加一点踩在落叶上的脚步声。我们要通过对画面的声音进行想象去设计音效，这种想象甚至包括了空间距离。比如在城市的街道，热闹的街道环境音作为一个底，音量可以略低，然后在有车经过或者是自行车经过的时候，用略高的音量让车的声音凸显出来，就会有一个由远及近的空间感。那动作音效指的是一切运动物体发出的声音，常见的比如走路、跑动、跳跃，甚至呼吸、摩擦声、放置物体等等。我们常用的转场音效包括像呼的一下、咻的一下，这种都是在这个范围里面。它模拟的就是镜头快速旋转的声音。当你设计好要添加的音效之后，下一步就是找音效。这里有几个音效网站推荐给大家，这里面的音效素材并非是完全免费的，大家如果需要商用的话，需要仔细阅读网站的版权声明。另外，如果你使用的是 Final Cut， 只需要打开照片和音频，点击声音效果，就会发现 Final Cut 内置了一个音效库，数量还不少哦。如果你是使用手机剪辑，不方便电脑操作的话，那么剪映、Videolip 付费版、快影以及大片这几个 APP 都有内置的音效库，使用起来也非常方便。此处以剪映举例，点击音频、音效就可以打开素材库，选择你需要的，点击使用，就可以添加到编辑的界面，拖拽调整到合适的位置即可。那想要找到合适的音效，准确的关键词必不可少。如果是环境音效，关键词可以是氛围、环境、场景，或者是发生主体物。如果是动作音效，在对应的动作名词以外，还可以通过一些关联常用的词进行搜索。这里有一份音效关键词的检索表，来自著名音效设计师杨杰的分享，收集了主要常用的音效关键词，适用于有英文关键词的素材网站。这份表主要是给出一个查找的方向，具体这些音效对应的声音效果，还需要大家自行搜索验证。那准备好音效之后呢，下一个问题就是在哪一个时间点添加音效。一般来说，你可以查看音效的波形，把音效的最高点对准素材的入点就可以啦。在音效的出入点最好加上一点淡入淡出的效果，会让音效的开始与结束以及过渡没有那么突兀。如果你使用的是 PR， 可以通过在音效素材的入点和出点添加恒定功率。如果你使用的是 Final Cut， 只需要把鼠标移动到素材的出入点，就会出现一个小小的控制浮标，这个就是控制音量的。点住它进行拖拽即可调整音频的淡入淡出。那除了上面所说的音效设计与检索之外，还有一些特殊的声音效果，比如室内、地下隧道、水下、电话等等。这些效果的实现也非常简单，如果你是使用 PR 版本，只需要切换到音频界面，点击音频，在左边的音频面板里面选择对这个音频的类型标记，然后就可以直接选择你需要的效果。这里面包括了室内、电话、左右声道等效果，用起来非常方便。而如果你是 Final Cut， 这些声音处理在效果库的音频面板也有非常丰富的预设，找到你需要的，然后拖到素材上即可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我们本期的全部内容。如果对你有所帮助，别忘了素质3连哦。如果你有什么疑问，也可以在留言区跟我们留言互动哦。我是 BB 姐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